偏向教育困境是较侪，伫宜德个公园国小，后来学生囡仔大部分拢来自弱势家庭，也是隔代教育。为着要配合家长工课时间，学校安排课后辅导课程，可是这学期资金是较欠，学校长是真烦恼。破主胡仁霞知影困境了后，马上来答应资助学校，予课程会当来继续。啊，阮破主胡仁霞吼，秉着服务的精神哦，然后爱我们的这个社区哦，我们针对的我们光荣国小这个客户哈的安客户的安排哈，那个客户班的才艺计划里面哈，我们也本社友发挥的爱心，然后来赞助他们，让他们有更多的才艺，让他们在学习上更加的丰富。校长王宏寿说，胡仁霞成立的目的，就是要帮助弱势，承担社会责任。校方表示，真感谢胡仁霞支持学校的教育，希望透过课后辅导，补强弱势学生的学习，让伊未来路会当较宽。台中新闻黄佩仪采访报道。